我妈上次来我家呀，就看上我这个好东西了。平时焯完水的肉啊、菜呀、面呀，都可以直接倒里边，手都不用沾水的。不管是沥水呀，还是过个凉面，都特方便。就不像以前，又是盆，又是漏勺，又是用手比的，就很麻烦。你看，挑个面条都贼费劲儿。这个是304不锈钢的，自带沥水口啊，还耐高温呢。需要的时候就直接往里边这么一倒。平时用它淘个米呀、洗个水果，这更省事儿了，一物多用，这个真的太实用了。